被朗腔阴了，所以说谁带朗腔啊？奇怪，这个想要比盖高一些吗？算了，我们第一次这样组会过，所以这次没道理不过。奇怪，那我们第一次怎么等下来的？中毒是扣趴数的吧？可是他是扣70%哎、欸，他是扣70%加上13000的攻击，我不懂为什么不行。可能好、啊，就可能是那个龙特的问题吧。反正我们现在换好了，所以照理来讲应该要让我过才对，才是正常的。高300，好像还是不够，不是。我刚才第一次就这样组，然后就过了。感谢 Marco 的港币25块多内，我觉得有彩蛋的几率偏高，因为照来讲应该要减伤才对，才是正常的。而且这减伤幅度，那时候我算好像是60几%减伤吧。哦，变身吗？变身呀，真是变身血量会变少还变多？应该是变多才对啊。哦，哎、欸，我还变身吗？我该已经变身了、啊，我该已经变身了、啊，变多，所以我要全部变身是不是？好，那我跟你讲，我下回合我直接起，我直接全部变身了，不演了，好吗？他们能全部变身，我就全部变身，可以吗？我就不信再死的话就不是我问题了。要变两只是不是？好，我打太快了吗？一扛爽爽，第一场一个都没有变、欸，对啊，我就觉得很奇怪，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算了，反正是全变可以了吧？我留一只好吗？我留一只。开一个，1234567 ，OK， 我太快了，好，第一次副队长是生日龙科，哦，是生日龙科的惹的祸吗？好，反正总而言之，我们现在变身了52000够了吧？52000哎，我想要留一只到最后极限大爆发。喇叭是坏了吗？什么喇叭？好，这边要单数扛，一扛就直接送他了。18亿，好扯，一扛就18亿了，这也不是最大倍率哎，夸张。应该是够，对不对？所以不够应该就是彩蛋咯。好、啊、我现在有点怕哎、欸。这边我们是肖六康应该是没事。对吧，六康是减伤跟。OK, 打40000总算是正常了。太好了。结论就是龙科很重要，变身也很重要。NCS 的声音有够小，大声一点。而且我已经不是用 NCS， 我是用自己的歌了。我调大声了，你们帮我听一下，看可不可以？刚刚是彩蛋吗？不说啦，这是游戏。到底要怎么触发那个彩蛋？太奇怪了。他好，哇，有几场会没有减伤吗？那有点头痛哎、欸。对啊，这血量还有10000，很明显就是刚才那个出错了。就我刚才那石头，吃的有点冤枉啊。
滑开龙特这里。红哥，我午休中，这个好好睡，睡得饱一点，再来看我的影片，太可骗死，已经麻痹了，他不，好烦哦，主要是吃了又退出，不是那就打不过嘛，我以为是那个我云操作啊。下一节课数学，天啊，头也太痛了吧！那你看我的直播，肯定数学都一百分，对吧？台主数学比较好，这也不是一两天的事了。所以在上数学课之前看我的直播，哎，好像是一个加分的事情，直接零分。哇，这新竹可以啊！数学好，我跟你的体育老师有话讲。我是一个品学兼优的学生，所以我不止数学好，我体育也不错。哎，照理来讲，他是无视那个粘着，没有无视粘着，哎，对吧？我再确认一次，有无视粘着吧？哎，到底有没有无视粘着？有嘛？有嘛？有嘛？对不对？对，无视粘附技呢？啊，没有无视的话，我直接集起来了。啊，有，吓死我了！不过好可惜哦，他是那个单数抗。如果说是出单数抗的话，你一定得要手敲全水，不然那个倍率真的是有点惨。26+3=24。大家，请问你是在嘴什么？请问你是在嘴什么？台主放弃了。不是啊。当个朋友这么难呢？阿佳是不是在哭啊？火气很大，每次都要搞到台主爆气耶！哎，真的是。哇，这天降才是特哥嘛！看看，哇，64亿啊，这是鬼吧？启动这些人的，啊，开这个，哎，我可以开这个加海珠，然后这对是可以无视拼图，那个真实的技能很夸张，我直接全部开一下好了。真烂！我觉得不用管剩下的杂猪了，你就全部都排，水珠一烧，那伤害就很扯。哦，这只有单开那个哦，特哥的技能哦，你看这多少伤害？100亿呀！我觉得如果你有真丝复制人，他的伤害会比有机会超过那个机械化哦，很夸张。所以之前才跟大家讲说，为什么真嗣之后怎么会主要怎么用途，就是他会当水队的队员，你看是不是马上就有价值了？所以真嗣这张卡片当队员的价值是很夸张的。OK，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排出喽，无视拼图，无视拼图，现在，所以我们不用管那个 G8 拼图。应该还行吧。哦，降起来有点东西，恶心，看一下伤害，只有一张无视拼图，对，打了多少？1200亿是吗？还是多少？可以表演吃水吗？不要喝水。什么叫做吃水？我不懂吃水跟喝水的差别哪？吃水，水怎么吃？